就剩最后一条泥鳅了，拿来喂鱼，吃完这条泥鳅就没有了。以后也不知道给鱼喂什么食物了，你们有什么想看的吗？或者推荐的吗？为什么我看别人的鱼那个腹部好红啊，我这个一点红色都没有。这种鱼不是叫红腹水虎鱼吗？为什么它只有那个鱼鳍是红色的？干脆就叫它红鳍水虎鱼得了。我看别人养那个金龙鱼还有银龙鱼，他们要买那个蜈蚣来增色，是不是吃了蜈蚣可以加深鱼的颜色呀？照这样的说法，那我搞几条红脚蜈蚣，那食人鱼吃了之后，那岂不是能加深这个红腹水虎鱼的颜色吗？我有点想试一试了。十条食人鱼追这个泥鳅追了十来分钟了，还没有找到突破口。昨天一位养食人鱼的老鱼友告诉我，他说要给食人鱼喂那种蜂蛹，食人鱼吃了之后会更加猛，猛的一批。这条有点猛的泥鳅被十条食人鱼车轮战终于搞得体力有点不支了，马上就要变成食人鱼的盘中餐了，好像有点无力回天了。家人们，现在是第二天早上，昨天喂的泥鳅肉全部被啃光了，只剩了一条骨头了。如果把手指放在这个鱼缸里面一个晚上，第二天会不会变成一根骨头？